我看见科长了。单品冷兵器对空部的业务清单里。呀，情况不太好。刚才的斩击分明应该清脆如木锤，轻厚瓷瓶，然而手中的触感却至死如粉笔划过黑板。科长是说切开黄油的一击躲在了砧板上。你越解释越科长的意思是事后的工作就你还正在聚集。对空六颗，行敌准备。不愧是年轻人，该我了。没问题。Yeah.